就像之前说的那样，沿江而下，我陪你去南疆。让我想想，当初在南疆与我有过牵连的女子叫什么来着？其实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当时慕容婉清在哪儿？还有你那两个师姐，他们应该是躲在暗处射了你一箭吧。中府学入，天宗学出，并不伤及内脏，可我还是希望你以后不要再做这么危险的事情。江山仇怨，谁做这个王位都不及你重要。选择我也做了，先说南疆的那个女子叫什么，和你什么关系？我都说了，什么都没有你重要。我真的比什么都要重要吗？我只要你。那暂时原谅你了。